莲市民权九街和民德一街路口是没有号志的路口，这个地方经常发生车祸。日前呢，就发生了有一个杜姓男子呢，他没有依照规定让车，另外一个朱姓的女子也没有注意到车前状况，两台车撞击之后，驾驶都送往医院进行救治，目前还在加护病房当中。由于该路口为无交通号志的路口，日前19岁的杜姓男骑士沿着民德一街北往南直行，而21岁的朱姓女驾驶无照驾驶沿着民德一街西往东行驶，两机车在路口发生擦撞，监视器看到两车撞击后是直接喷飞。一辆机车由民德一街往南直行，与另一辆机车由民权九街往东直行，双方于路口发生交叉撞，造成双方颅内出血，伤势严重，目前仍在加护病房观察治疗中。经调查，一名驾驶持有合格驾照，另一名驾驶为无照驾驶，双方经抽血检验皆无酒精反应，本案详细肇事原因仍在调查中。警方呼吁行经交叉路口时务必减速慢行，并礼让来车，切勿因一时贪快造成自身及其他用路的危害。救护车到达现场之后，两人都平躺在地无法起身，两人的安全帽也还遗留在现场。杜姓男子的机车前轮是整个内缩，前避震器也弯了，油箱油盖也整片被撞破。警方指出该路口为无号志的路口，初步研判杜姓男子未依规定让车，朱姓女子未注意前车的状况，事故的原因以及实际的肇责还需判定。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。